过了这个年，你一定要重振旗鼓，别忘了你吃过的苦、受过的伤、遭到的嘲笑和见过的冷眼。欲为苍鹰，勿与鸟鸣；欲为游龙，莫与鱼行。你不努力一把，怎么知道自己不能一飞冲天？光阴不可负，雄心不可轻。吃得苦中苦，方成人上人。